理想车提回来，让我最后悔没做的一件事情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提前在这个出风口这里安装一个防护罩，因为我之前就是掉了一颗小石子进去，现在一转弯儿刹车里面就哗啦啦的响，不止我一个人啊，还有好几个车友就是不小心掉了东西进去，现在很难解决，除非是整个出风口管道和座椅全部拆了才能解决。这个出风口那么低，设计的真的一点都不好，没办法，只能自己网上找了一对防护罩，这个是专车设计的，直接对准原车的位置把它贴上去，非常的贴合。安装好了以后就不怕车里的衣物滚动掉进去了。需要的理想车友们，我把链接放在视频的左下角了。